先来介绍一下我们这边的来宾，我们这边有一个新的朋友，但是最后一个再介绍，我们先欢迎米可白。嗨，为什么要顺流？不是，不是，你在跟我讲话，我是你的新的来宾，但是最后一个先讲。对啊，突然就起，你先不用来介绍，先介绍就好。对，你让我们先把你先介绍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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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语的前三名内，大多都是。目前的话就是各大 KTV 的台语点播第一名。哇哇塞！哇，那你那你可以说是江蕙大姐的接班人。不不不不不，不用卖那个。对，感谢大家支持。所以你们是有成绩的，我们这边也是有成绩的哦。我们这在台湾演艺史上也是一直榜上有名的。榜上有名。对，你只要讲到他，你就会想到跟美艳有关系。让我们欢迎阿美达。是榜上有名还是榜上有名？榜上啊，你这就是这，你真的是你哦，你真的很奇怪，你都喜欢，你为什么把后置的事情都做完了？我们讲了后置会上嘛？我每次阿曼达来，我们都要关心一次，到底有没有追求者？有了吗？有了吗？有吧？我会不会是你太挑？没人跟我挑啊！不是，因为他旁边站了一个谢凯蒂。哎呀！是正常人都会选这里，不是。那我们今天已经介绍完来宾，接下来主谋要说话了。这一次是上下两集的企划，然后两集都不换来宾。哦，主题叫做有钱真好。有钱真好啊！有钱好办事啊，没钱没优势嘛。对，这个倒是真的，生活也是这样。然后十位机民要挑战关卡，累积饥饿钞，并且自己衡量使用饥饿钞来购买道具。来争取胜利，好，最后冠军有四位，可以跟我们进行总奖金16000元的跑马大赛。16000，四位，16000除以四，4000多，4000，反正就是赢游戏，你就会有钞票，对，然后去用钞票去换那个，只是最后是看钞票多。到时候就知道了，好像会有四个冠军，有钱有优势都不讲，我们没办法做心理准备啊。玩游戏，来第一关，第一个位置到这个背景。哦，好，那就这样横切过去，伟忠往那边去。现在我们来到的地方是南苑生态公园。这边呢有12区的主题空间，也是桃园经常办热气球活动的场地。那这边呢就很适合进行一些亲子活动。那除了玩热气球之外呢，这边也可以了解到就是石门水库，然后北台湾的一些水资源。好，那我们今天到这个地方，第一关卡我们要怎么进行呢？鱼已经开始飘了。这一关呢是要两人一队，然后前往园区里面寻找盒子内的气球。一位穿大 T 恤。然后一位负责充气，把气球灌破之后就可以获得对应的饥饿钞。限时10分钟，累积较多饥饿钞的前三队可以吃东西。这超累的。那你们有准备特大号的 T 恤吗？有哈，特大号。没有，是真的要特大号哦。要很大号哦。因为我跟阿曼达很需要很大号。要很大号哦。有真的有。好，分队。哦，有5种星座，对，还有5个日期，5个主持人抽来宾的生日版。哦，那我就狮子座，我就一样抽狮子座好了。我人生当中都是跟牡羊座最好。我要跟超怪的水瓶座一起。你要跟螃蟹？跟螃蟹啊，螃蟹。水象星座跟水象。座女。说好了，来。跟我一点。蝎。对不起，对不起。蝎子的1月29水瓶是谁的生日？好，我跟阿庞算老搭档，可以啊，可以啊，那很默契耶，对啊，很强。我们很常一起出去，然后就休息，那一块就休息。不要这样子，人家以为我们在养老。对，再来换换，7月3号是谁？7月3，哎，好，谢凯蒂，凯蒂，
他们两个出去会暴走哎，关真的，我们可能就一路冲，然后冲离开石门水库，对对对，跑出市区了，就杀了，然后就一路一直杀，不知道杀到哪里去。好，好，接下来我的8月10号是谁？是我。哦。上次跟他搭档有冠军，对对对 ，OK OK OK， 再来，9月20号，就剩两位啦。哦，处女座，处女座刚刚是最后被选的，因为我们大家都不知道谁是谁，对啊，对啊，我们不知道谁是谁，大家是不是对处女座都有一些误解？不会啊，处女座很细心，好不好？对，没有人讲处女座怎么样？对啊，处女座长期以来都有被污名化的趋势，真的吗？天蝎才有吧？有这个人也是处女座，有好有坏啦，是不是？每个星座都有，对啦，有好也有坏啦。所以如果他是配这个伟忠，人府就是配米可白，米可白哦，好哦 ，OK， 没问题，好。那我们自己去研究谁要冲起，谁要被爆，对不对？换制服 ，OK OK OK。陈普，你这个，哦，你这个器官，你这样看得到吗？你这样很像什么外太空的那种？对啊，武侠人，科技感。哎，这样你看你怎么走都不怕啊？那你可以有双手，有没有？可以做很多事。哎呀，三把勾在哪？勾在背上啊？没有没有。还是尼可白，你要不要也这样粘着？不要，像蛋蛋一样。笨蛋，他们说我很科技，你说我笨蛋，蛮可爱的啦。来限时10分钟哦，好，结束。好，来找找找找找。好，我们找，我们先找。这里这里。来来来。哎，他是要破掉才有钱是？对对对对对。你可以开始。200元，200元。好，你先拿着。200元。走。200元。继续。这里有一个。有气球，好，你好。好。哎，怎么听起来有点漏风？哎，哇塞！哇塞！哎，这个会耳鸣哎。100块，好，丢进来，丢进袋子。你怎么跑那么远？再看一个，先拿。爆炸声的，快！升了，都不会爆啊！快升了！哇，你这个，纸条，看多少钱？哇，好大声哦！先开，原地暂停3分钟啊！你没有钱了，那你跟别队一样，现在暂停了，这个盒子要给别人了。气球给别人，你怎么第一个就抽到这个？那地上的3分钟啊，计时开始。没有钱啊，也不会有人给我们的。拿吗？有没有飞走了吗？没有。我这很酸嘞，还好是我，女生根本不可能。不行啊！你有没有捏住我的屁股吗？啊！我还不破，要这么大哦！太大！好，下一颗。有纸条哦，哎呦，纸条！恭喜获得100元。100哈。哎，那我们冲，这里。来，冲可以了。有。100块，谢谢。好，我们走。哎，这里啊，他们大家冲太快，没看到。真的很烦耶！哦，有，给我看一下，多少？怎么都是100？
见。怎么那边在叫？哇！哦，这个气球。哦。有了，见。有吗？越来越少了，100。来100。走，右边。哎，我的充气有到那边，接过。有抽到三分钟，你这设计观众不会想看嘛？而且30秒比较 OK 的，三分钟哎，你要可以一个游戏的三分之一，你可以给我300块，可是你又没有钱，我没有钱啊，那没有办法啊。等等，我这个好响，好痛啊！100，你怎么都是100啊？那100。而且他不是要拍我闪的吗？为什么？我没有办法，我看不到。打开。我以为是风声。100，谢谢。Go。打不进去。100块，谢谢。这。后面都是100。哦哟，骗人吧？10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，好，来，站，好，来，哦，哎，指掉，我是在三分钟就翻脸了，哎，300，啊，什么意思？怎么又三分钟？这太夸张了啦！怎么会？我就其实这个道具只有2张桌，真的假的？放太近了吧！30个盒子里面只有2张这个哎。我们很常一起出去，然后就休息那块。还在原地等待3分钟啊？对，为什么我一直觉得他们在那里啊？对啊，为什么他们一直在？因为他们是已经。冰冻了是不是？没有，他们本来就是老人组，帮我剪掉，当衣服。没有，他们本来就是老人组，知道？那边好像还有一个。哦，我的耳朵。多一点，100。100块。谢谢。这么大。快点！哦，好痛啊！拜托多一点。100。哦，好大。100块。100。谢谢。不是，是树叶，看错了。哦，这里，下面。200了吧？200 ，yes。哦，有。哦，500吗？300。哦，300。哦。哦。哎呀。100，好，喘都没有时间聊天。100，多少？100。OK 吧。哇，300块，耶，好多钱啊！300，谢谢。OK。
哦，掉下来。100块，谢谢。哎，我这里好大哦，我在这个位置很大，你可以，你可以，你可以，我觉得太大了，太大了，这里很大，这里很大，可以可以。啊！我操，200，200，耶，好大，你好大，哎，这个好大，这个好大，哎，我这里好大哦，哎，这个好大，这个好大。这个好大啊！获得脚充气打气筒，哇，很厉害！那我们赶快走，我们先找。啊！漂亮！快点，快点，快点！200，200。快，加油！好，爆了！300。哇，这个好大颗啊！这个好大。多一点，多一点，多一点，多一点。100。我们怎么那么衰啊？都是100的。哦，漂亮，这个好，这个好。地球。哦，在这里啊。地球。500。500，好多。哎，是吗？没有，哎，给我看一下数字。哎，走，100了。100，100。哎呀，哎，我就是你刚开始讲就随缘嘛，对不对？随缘，随缘嘛。这个也太随缘了吧？这个有些事情的发生，就是在我们的节目中成长的滋润啊。对不对？还有一分钟，前三名，所以只有两组，我们应该是免费名额送一组，对啦，他们四组争三组，5、4、3、2、1，那一颗正前面有一个，下面是，哇，怎么也开了？宋汉也开，我没有蓝，哎，我不要，太丢脸了。这个也没了，对不对？对，爆了，因为有蓝色的球。哇，怎么这样？也是太过分了。哎，那里有一个。请各位去抓溪水中的动物。动物，哎，来找我。要抓得到吗？好难吧？怎么可能都没有啊？然而最困难的却是这个。不用再抓了，来往上。不要往上去！好滑！我们在录百战百胜了。哎，这才是最难的吧？倒着走。可能在问，我觉得鞋子哥跟阿庞哥好像没，你们有参与吗？刚刚一直在原地啊，因为我们资深，那你们在聊天啊？我一直听到鞋子哥说的没有啊，没有啊，因为我们视钱财如粪土。哦，我跟你讲，你们真的都太年轻了，你们不了解到了我们这个年纪的时候的痛苦。哇，你知道吗？因为他们出门忘了戴老花眼镜，所以看不清楚。我跟你讲，其实这个事情是有一个故事的。对，麻烦你拿一下。所以这个，因为我们这个冲出去，我们两个最年迈的两位势如破竹，是气势如破竹，对，直接冲到看到一个盒子之后马上打开，对，然后立马就先出现了一张，哎呀。原地暂停3分钟，但花300元可以解除啊？没有啊，我怎么可能会有300元呢？三分钟，你们去跟朋友借啊？怎么可能？才刚开始有人会借我们，对不对？对，10分钟，3分钟就没了。好，但我觉得3分钟也还好，不久啊，还 OK 的，还有7分钟可以玩嘛？7分钟可以玩。接下来又去第二个盒子，好不好？第二张，哎呀，原地暂停3分钟。怎么那么衰？据说。整个场地就只有两盒这个，啊，我们游戏时间是10分钟，你只剩下4分钟了。对，我们还要4分钟还不含移动哦。对，但这6分钟它基本上已经没有什么时间，因为6分钟我们该拿的已经拿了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们后面的几分钟一个盒子都没有。对啊，都捐给你，对，早知道捐，算是你们。啊，两位，还要给别人100块？你要给谁？你可以去找他。好吗？我们给那个孟哲哥好了，就近的，给你们100块。为什么？因为我们要捐钱。哦，谢谢。好，谢谢。哇，还有捐钱，哎，这我给你，还有捐钱呢。
可是因为你离他我们太远了，我们就看到谁就我们就給了。我们这是两天累积的钞票，我们等于没有竞争力了。完了，而且一关而已，不要气馁。既然这样，我们接下来就做自己就好了。不是，但我们还有一点点希望，因为我们现在目前的情况是又老又穷，希望有人可以施舍我们一张300块，让我们有点底气。300块很多啊，都是一张100的，100的也可以的，不嫌少啦。有没有愿意施舍？我们先看成绩嘛，好不好？先看一下。勋勋跟维中，哇！哎呦，大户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哇！好，我们看花花，哦，哇！我们还抽到这个，让我们为了时间还捐钱，对，还捐钱，还捐钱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六、七、八、九呢？九张，哇，那好多。赚了100块耶！我们运气很好，我们每一次都是抽到有钱的。对，然后没钱的盒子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。哇，好多！对，好，那就轮到我跟明球来了哈。你们说你们在外围扫了一圈，哇，也很厚哎。哇，好厉害啊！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3张，很厉害耶！三的话，所以11张、10张，对啊，他们才9张，哇，94、5张好没有？你们8，对，那少他们一张。好了，所以恭喜获胜的3组可以吃东西。恭喜其他3组，耶！这个刚主持人还说我们这一组是小国组，就已经够倒霉，还要被羞辱。雪上加霜，雪上加霜，你这样就录节目录的心里有多？不舒服，而且一天的开始，而且他还发包包给你，为什么？哎呀，硬要我们背包包，我都不知道用意到底是什么。我就说我什么都没有，可以手机啊。哎，包包那个钱是要平分的，你们刚刚那个券也要平分，没有，刚好一人一张，对啊，你们一人一张要放在里面，很难得的机会。我刚刚已经丢还给主播，那你们钱都平分了吗？我的钱，平分，老板我的钱，你不是说寄放在我这里？为什么？你刚刚副团说你没有包包要寄放在我这边，现在有包包，他给我了。好了，那我们刚刚是10张嘛，对不对？那给你1张、11张、2张、3张，好啊，另外2张是保管费用。为什么？代管呢？代管不用费用吗？不行啊！没有，你们后面我们老搭档，我算你便宜点，收你100就好，给你4张。啊，我自己留着。不行啊！你后面的关卡大家都还是拆开来的，然后我们也还没分呢。然后我们就照刚刚的，就是谁看到几个盒子，然后就几张，所以是这样。哎，那他们我们基数就是你们商量，看谁要多拿一张。可以多的给我啊，多的给我。1、2、3、4。啊，捐啊，财富平衡一点啦。哎，基数给我们啦，拜托啦，拜托。我曾几何时第一关录完就讲拜托了。你要看台地，因为你知道为什么吗？因为你们知道为什么吗？如果假设他们接下来每一个关卡都是人人有钞票，我们无论怎么玩都追不上的，因为我们永远都落差你们400、500。我跟你讲，只是有钱好办事，不一定是胜负。基本上这样子啊，你既然是你们像你们两个这样讲的哈，就真的没有钱哦，真的不好办事。那你要有得到这他们的100块，就要看你们两个乞求的那个表情。对，那又够好，他们就 OK。所以你们要表演嘛，就拜托。士可杀不可辱啦，拜托一个。你要两个一起，两个一起，两个大家表演好哦，要够可怜。我就讲拜托这样子。要有诚意。爱的，爱的。好嘞，预备。等一下，对象要先出来啊。先上吧。好，你们有多好？他们两组够。预备，两组各多100。1、2、3，拜托。不够，要再更拜托。再多一点的没有办法。再怎么样，我们都算是年长的，你们这样好意思吗？
对对对对对对，至少有一张了，对，至少有一张。OK， 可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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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对，均衡一下，均衡一下。来来，请。那请用，请用。这怎么吃呢？你放两个便当哎。对啊，一个蒜泥白肉，一个控肉，这个怎么弄？哎，就是平均平均吃啊，都给你吃。哦。大家是不是刚刚打气之后那个手有点软？对，手会抖哎，现在拿筷子有点像。人不跟讲。哎，没有啊，我们阿庞手都没抖哎。不要说张牙爆两个气球。我们从头到尾只会破两个。还有鱼哦。哎，不错，好了，所以大家都吃到东西了，恭喜大家。厉害啦，老帅哦！哇，下雨了。哎，我们今天大家这个造型我觉得不错。对啊，因为他们呢一直不希望我的雨伞呢继续挡在头上，于是伸出了这套配备给我们。对，而且我们这是从头到尾防的，全部都包起来。我们这里面雨裤还是塑胶包到脚的哦。对啊，厉害耶！就是绝对不会让我们湿的，真的是。但这个比较难跑啊，对，因为它这个上面是软的。但感觉叫我们换上这么全身的防水配备，又在下雨天，又在溪流旁边，我觉得非常不妙。对，会不会叫我们待会游泳呢？哎呦，应该不至于游吧。不过我们现在到这个地方是哪个地方啊？来，我来跟大家介绍一下，我们现在在的这个地方呢是鹿点咖啡的千铺店。好，那这个咖啡厅它是位于在这个桃园免费戏水的秘境。就是清水坑溪旁边的千层瀑布哦，清水坑溪哦，对，没错。然后在这里呢，这个咖啡厅很棒，是它会游泳自己很大的一个中庭花园，然后还有半露天的咖啡的座位。那最重要的也是对我来讲是最吸引人的，就是它有招牌的榴莲甜点，榴莲冰淇淋，榴莲松饼。看来这一关就是吃榴莲的，是。好，那我们要玩什么呢？这一关是一人一对，然后也是赚钱关，哎，还没到花钱哦，就是请各位去抓溪水中的动物，动物，哎，来找我们，现在抓得到吗？超难吧？那个水中的动物哦，那个蜻蜓啊、蝴蝶那不算哦，啊，不是水中的，哎，水中的，会游泳的都可以，对对对，然后前五名的可以吃东西，并且依照名次获得七二超。第一名500元，第二名400元，第三名300元，第四名、第五名都是200。这关有一种回到童趣的感觉，对，对，就是出去玩，然后就大家出游，然后呢就拿个桶子，然后就开始下面去抓。哎，就是抓是可以抓一整天呢。我突然想到橘队你们两个，因为刚刚都有人施舍你们一人100，如果你们拿一个第一名变600，直接超过我们所有人呢？真的？对，你再捐钱给我们。要回来，要回来，要回来，要回来了，拿回来了，100块拿回来了。钱这种东西怎么可能收？我跟你讲，不是，你要这样子，要没有，我们要这样讲，因为你们现在没有，我们是给你们一点点的信心。对啊，这边给你们一点 lucky， 你们会有一个幸运 money 在你的口袋里面。但是如果你们超越他们刚给你们那两组，你们应该就要把那100块还给。对，对啊，可以。这是一种发财金的概念。可以，可以，没问题。可以嘛？对不对？好，应该这样，但是一样哦，一样多的那100就是你们两个自己去协调谁要。然后讲一下那个。其实下雨天不能下水，但是我们有安全人员防护着。哦，我们有旁边的人那个，所以观众朋友不可以跟我们一样哦。对，我们有安全人员。经过特殊申请。好 ，Go Go Go！ 哇哇，水真的好冰哎！好冰哦，一定神户就可以来。这怎么捉啦？哪里有啊？小心小心！哎，我抓到了，你好厉害！你就不抓住了，不要走！太厉害了吧！抓到了！来啊！拿起来看，来，螺吧，螺，是螺，螺不会动，要五个。我的，你哪有这样子的？你没有哎，你们哪有这种的啦？我的是活的，好肥啊！这是螺呀。里面我要知道它是活的哦，这个要三个，跟刚刚你一样的，要三个，什么螺啊？哦，还有螺要三个才算的，我来了，快来啊！螃蟹一啊，爪八个，然后哪里有螃蟹？五个螺哦，螃蟹就够厉害了，来过关。啊 ，Old Man 呐，怎么抓到螃蟹啊？啊！螃蟹一二三，然后螃蟹。
这生命啊，螺，螺，螺不会动，要五个啦，要五个，还要这样子，我帮你们啦。这个啦，你们就当螺就在这里，就三颗啦。哪里？你们真的翻起来就可以找到。他说要活的、啊。来来来，这里来，给你喝。你翻呢？翻石头起来。很多啦。怎么都没看到会动的东西啊？对啊。现在一个，现在一个，两个。这个是螺吗？哎，真的哎。螺太难了啦。螺应该是哦，螺要几颗？来再说喽。我不告诉你。怎么都没看到会动的东西啊？这是什么？螺啊。螺。对啊。那个不会动要五个啦。才会动，我刚刚连了几个哎。它不会动啊，它很好抓，要五个。我的脚跳，我加一只螺，还加了一只超大颗的肥肉。我四颗了。这个是什么啊？拿起来看一下。它是活的。这算什么？拿给它。这算螺吗？是啊，我已经下面还有其他三颗，已经四颗了。这个也不会动啊，所以这个要三个。会啦。这个不会动。现在进行网络很流行的一个游戏，敲敲我的头，每人轮流拿那个抱枕攻击对方，没打到就没了。鞋补请移动。因为呢，孟哲真的太多人头。鞋子，你踩到我的脚了啦！我们不能讲话，我们讲话知道啊！我们讲话跟我聊天呢，你不要跟我聊天。那你换位置，那你还在讲话，他就动，我们又换一次位置。孟哲，我跟你讲，我就在这里不动。这个是什么啊？拿起来看一下。它是活的。这算什么？拿给它会算螺吗？是啊，我已经下面还有其他三颗，已经四颗了。这个也不会动啊，所以这个要三颗。会啦。这个不会动。小智，但是网太大了。去。为什么你都有看到啊？还是我啊啊！我的鞋子掉了。来来，五颗，去。德哥，是我的鞋子卡在这里。你快去五个了。我刚刚要一只鱼哎，小只的，但是它这个网子太大了。我刚刚有。真的，我刚才有捞到一只鱼，只是这个网子太。我有虾子。我有虾子。石头翻起来，后面都很多螺，你们要翻起来，它会粘在。我已经在后面了，为什么我？我连翻石头的手劲也太差了吧！我的鞋子掉了。石头搬起来没有东西啊。他们有说螺要几颗？五颗螺太难了吧！石头搬起来，后面都很多螺。我来了。要翻起来，它会粘在。那是什么？很多不同的贝类。四个啊，不是要一只哦，五个呀，好来，要五只啊，先过关，耶，要五只啊，我看一下这什么，这活的，这活的，翻不下来的那只，哦，这个我刚刚在水里，这要三个啦，什么这要三个，这就不会动啊，它刚刚合起来了，对对对，这个要三个，没有游动，你看我有虾子，两只游动，这要三个了，虾子两只，这个要放回去吗？你先摸那边就是这里，对，会掉，你摸，你碰，哦，我看到。这边还有两只虾子，这边还有两只。OK， 掉掉了。哦，阿盘过关。我要来抓虾，谁要虾？我要虾。快点，快点。给我告诉你们虾会在哪里。哪里？等一下哦。好。虾会在这种地方。去哪里？等等，我找虾。这边还剩两个名额哦。好快哦。还剩两个名额。这么快？谁这么快啊？怎么可能都没有啊？这边捞没有。那鱼蛋厂，你把这个有没有？你就不管，你就伸进去里面这样子，吼吼吼，然后拉出来，然后用手垫在下面，就会有很多小虾子。是什么？哪里？哦，我抓到了。有只在跳的。虾子对。对，虾子。好。孟哲过关。耶。
剩下最后一个名额。哎，我有螃蟹，你们谁要啊？要！一只螃蟹卖300。孟哲过关，快点！剩下最后一个名额。最后一个几百？最后一个200而已。来，螃蟹卖你100块，你就过关了。螃蟹一只会过吗？会啊。那我卖，那我买，那我买。鞋子100，快去快去快去，快点快去快去。哎，我有虾子跟螺哎。你有你你。要100，一百一百。一百一百，我过关了。那给我。你过来。我是这样，一个诀窍就是用力。有没有？虾子，这虾子，赶快去螺跟下虾子。可以吗？三个螺。一个诀窍就是用力捞下去鞋子，看有没有。虾子哦，螃蟹耶。对啊。来，鞋子过关，游戏结束。好悲惨哦，米可白。我这个超多，你们不会懂。你的，我那个螺是活的。还有六个。你看我这么多螺，而且我螺那么大一只，你好多螺耶。可是5个已经额满了。你那什么？拜拜。我其实还是只有100块，你知道吗？因为你就多赚100啦。因为你多赚100，多赚100，我卖你100而已啊。对，游戏结束了，对不对？那我让我多赚100块，不用再抓了。来往上。啊啊！这样走。这样往上去。不是，我他没有人要给我手啊！你为什么只封米可白？不是，因为他转过去了。君君，像我这样，倒着走，倒着走，鞋子穿好，然后倒退走。东西干嘛？东西给我。倒着走，倒着走。你鞋子，你先坐着，把鞋子穿好啊。然后像我这样子倒着走。先肯定。面对溪水。耶！哈哈哈哈哈！有吃又有钱。哎，我要跟你们说，人府是真的赚大钱的，因为他这个又第一名。对啊，我这里有500。然后我刚刚在最后做了个生意，我想到我有螺又有螃蟹，那我可以来做生意啊。对啊，对，一只螃蟹100块，然后呢，因为我是第五名是200，所以我是还是赚了100。那你怎么拿？我给你的发财金。对啊，你还有发财蟹粉。对啊，他有现场兜售的。对。好野人就是这样啊，那我也付100块。为什么？因为我拿了你5个螺。哎。你就不用了啦，鞋子我才会跟他拿了。啊啊啊！你这个见色忘友的家伙。好，所以我这边就拿到这一关，我就拿到了600，所以他已经破千了吧？破千，600加关的，1100，那圈圈现在是多少？2、3、4，800块。哇，好多钱！我原本是400。阿庞，哇，阿庞，我300，然后我加刚才的那阿庞富有了，我有400了。哎，也是有机会哦。你们都还是很多啦，我是最少。没有，我上一关是500啊，所以加这个是700。对啊，跟我差100，那就还是200块。好，我们眼前的这个呢，就是刚刚所讲到的，来到这里可以吃的东西。那有经典的炸物，然后这个呢就是蜂蜜加上榴莲的松饼。哦。对，然后它这个一半一半，你看上面这边呢是只有蜂蜜的。然后这一边上面有这个榴莲果肉的，就是榴莲口味。然后饮料是红茶，已经分给大家了。好，谢谢，谢谢。哦，那我们要吃了，不好意思。你麻烦榴莲那一边，孟哲你处理好啊。我想应该不会有人要。啊，我来。哦，炸鸡块，热的耶。至少我们这一桌的应该对榴莲只有你有兴趣。真的吗？大家都不要榴莲？我也要。对，还是有很多的同好嘛。新鲜榴莲。我突然发现我现在是唯一没有吃到东西的人，因为刚刚阿庞哥跟贤志哥没吃到嘛，我跟君君没吃到，那现在他们三个都吃到，所以中午还没吃到了。方程很重要，所以你也没钞票。哎，有啊有。有，我上一关还有400，但是就是吃东西不重要，这个要玩钞票。吃东西不重要吗？对啊，有钞票在后面才有机会赢啊。他饿到要发抖。我刚。
很快就有看到螺啦，但是我去问那个主谋，他就说要五颗。五颗太难了啦。不会动啊，不会动的要多抓一点。棒哦，那个榴莲好很香啊。榴莲哦。这边都闻到嘞，这边都闻到了。你们三个刚一讲话，我这里就闻到榴莲味了。有吗？有。有。真的有。榴莲味道超浓的。超浓的。哦。对，恭喜我们五位。耶！下一关。哦。哎，等一下，这一关怎么那么好？可以干嘛发菜单给我们？要吃的东西这么好。点菜哦。来来，每个人点一道餐，点一道餐。啊？点一道餐是陷阱。有金额上限吗？没有没有。好，我先来奶油松露意大利面。哦，我就那个干贝饭。干贝炖饭。好。鲑鱼奶油炖饭来。他们都四百多。什么番茄？我的辣鸡翅。哪位番茄？好。我要一百牛茄汁饭。那我要嫩煎鸡腿茄汁炖饭。我要点鸡腿饭乘以二。鸡腿饭乘以二。我要点我不想点的虾爆墨鱼面。那我跟大家两个。好，所以我们现在来到这个地方是哪里呢？跟大家好好介绍一下，这里是南法玫瑰花园。那这个庄园呢，它其实很特别哦，因为它配上它的音乐，让你感觉到有浓浓的那种欧洲的那种风情之外呢，它也有在旁边有照一些景啊，比方有像是我们常看见的那种红色的电话亭啊，然后或者是那种复古的罗马钟，然后那种瑰丽的雕刻之外，它有满满的玫瑰花园，重点是可以看到一年四季不同的那种花卉。的感受之外呢，肚子饿也比较紧。这里呢，可以来到这进到里头，有那种下午茶还有早午餐可以享用。哎，在等那个餐点的时候，先讲一下要玩什么好了。好啊，好啊。现在要进行网络很流行的一个游戏，敲敲我的头。要进行的是压住赛，请三位男主持人等一下要戴上眼罩，然后每人轮流拿那个抱枕攻击对方，只能挥空一次，累积敲到最多次头的人获胜。然后其他人压住，获胜者跟压住正确的都可以吃东西，跟获得饥饿超400元。哇！所以有三分之一会中。对，然后我们也是三个，只有一个会赢。其实我们这个，我们三个也没办法，我们这也是运，因为这个是运气，运气啊，这不是技巧的，你根本就猜而已啊。来，谁先压？阿庞先来，阿庞先来。你觉得谁会？庞庸之。我觉得梦哲哎。哦，因为梦哲反应快，这个跟反应无关哎，那是运气问题。运气，这是完全运气。运气，我那讲到运气，就是要熟悉梦哲了。我吗？哦，没有梦哲运气，哇，相信你的直觉啦。直觉梦哲，梦哲，好，票来，亲，梦哲哥，梦哲两票，仁甫哥，仁甫一票，梦哲。梦哲三票，压力大。梦哲四票，来花。今天怎么回事？为什么这么多人压我？那我压一个，大家没压。写这个。好，写这一票。乱压。来，伟忠。这个真的难讲啦。对，这真的难讲。真的很难讲。对呀，我们都没有把握。手气哦，我尽力。那我压仁甫哥。仁甫两票，所以梦哲有四票，仁甫有两票，协志有一票，对，来游戏位置来，好，加油，加油，加油！经过我们刚才私下的猜拳，梦哲是先攻，是的，这个游戏对他来讲，就只有三分之一会打不到，每一次，我觉得唯一一个不知道是好处还是坏处，因为我是第一次，大家其实也第一次玩，不知道有什么招可以用。其实你玩到第三次可能就有招，就招了。对对对，其实差别会在这，会有招吗？我们虽然每次移动，最后站的都是手要摸到这个线哦。对对，不能如果站在没有摸到线的位置是不行。以这个为定点哦，这三个正中间是线，因为他要打才能打得准。OK， 好，来来来，把眼镜遮起来，眼罩戴起来。没打到就没了。好，鞋府请移动。因为呢，梦哲真的太多人头了。鞋子鞋子，你踩到我的脚了啦。真的吗？那这样他就知道我们两换位置。你看，我们在讲话。我们不能讲话，我们讲话知道位置啊。我们讲话干嘛跟我聊天呢？你不要跟我聊天。要移动，脚要移动，脚移动。好痛。圈圈根本不怕痛哎。OK， 好，很痛，好不好？冲了冲了！我不管拖鞋了，真的冲啊 ！OK， 可以可以，好来，好好，好，
你是？我是右手。哇塞！那换我们两个。协补，请移动。因为呢，孟哲真的太多人头了。鞋子，鞋子，你踩到我的脚了啦！真的吗？那这样他就知道我们要换位置。你看，我们是讲话，我们不能讲话，我们讲话他知道。我们讲话他会跟我聊天呢。你不要跟我聊天。那你换位置，那你还在讲话，他就知道我们又换一次位置。孟哲，孟哲，我跟你讲，我就在这里不动。鞋子哈，就是在最左边，最左边那个就是鞋子。有啊，可以串通的。最左边的，你不要在这边挤啊！你要哪一个啦？你不要一直讲话啦！你讲话他就会发现嘛。啊，你就卡在中间。好，你要中间就给你中间。今天你们看起来好呆哦。好了哈，好了，来，请伸头。孟哲，请攻击。连在旁边都感受得到风压，哎，哦，我太远了，有重击，哎，一分了，一分了，一分了，不是你也没必要那么用力吧？不是，因为我不知道我到底多远啊。好，所以他有一分了，他一分，一分，一分，来，戴上眼罩，哇，哎，那你刚是为孟哲，你刚是用什么频段的？因为我不能跟你说，其实真的是用猜的，这么厉害，真的是用猜的。电视这样不好看，不好看。怎么回事？好吗？好嘿！来，请伸头。孟哲，请攻击。你有放追踪器吗？我没有，我真的乱猜的。好扎实。你为什么这次会猜那边？我就是一个第六感啊，就直接是乱猜啊。我跟你讲，你再中一次我的话，我给你1000块。台币吗？嗯，台币1000。台币1000。好，许孟哲2分了耶。我跟你讲哦，你是在节目上公然职场性骚扰。你刚摸那么多下，我其实都在睁一只眼闭一只眼。你后面第三次这样子摸，我真的有点不舒服了。真的吗？真的哦。我刚还拍一下。对，为什么玩游戏会玩到在摸屁股啊？你问他啊，那什么奇怪的事啊？好了，我们选好了。不要再讲话，不要再讲话。我也觉得，我也觉得，这边他不会发现，他不会发现。OK， 好了，那我跳过去了，1、2、3。来，孟哲，请攻击。为什么我觉得他们刚讲话的时候是在两条线中间？2/3的机会可以打到啊，才有2下算少了。所以你等于3下打中2个啊，你是在几率里面的。对啊。啊。换我，换我，换我，换我。换人补，换人补。蛮难的。可恶。加油。人补已经有躲的经验，也有被我摸的经验，所以他对于怎么打，可能挺有。概念，也就是说，我们的这个声音，对他来讲影响是不大的。哎，好好玩啊！但他有可能就会觉得说，我们两个的人的声音其实只是一个假动作，因为他的专注度，应该是还不错。
玩够了没？来，请伸头，人符请攻击。这是马匪在拼火车吗？是要劫火车的意思。敲地板有差吗？不能跟你说啊，是第三个哎。好，来来来，我站你前面了。你不要，你干嘛把我的手？你刚刚摸完我屁股，你现在要摸我腰？好了吗？请伸头，人符可以攻击了。哎，我被猜到了，两分，两分，两分，来，继续哦。啊，好厉害哦，好灵活，对。哎，不行啊。我们这次不出声音哦，哎，里面吃饭的小声一点，谢谢。我听到你们声音比他还大声，稍微小声一点，一下下，谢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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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，我们吵到你们了。确定了哈，好。啊，这么停了。请伸头，哎，人符，请攻击。哇，我这次没有依据了，完了。孟泽，鞋子在哪里？孟泽，孟泽。鞋子在哪里？孟泽，是不是在这里？徐孟泽，你不是要帮我？哇塞！好像很大力，谢谢谢谢。我有感受到你刚刚的，你感受到了？我有感受到，我有感受。好像很大力耶，谢谢。我感受到了，我感受到了。你是不是忘记了？我才是最后一轮。石头，有铆钉。哎，他重点是他还没结束，他超越你了啦，傻傻的。那我刚，你刚给他晒吗？他给我晒，他给我晒，很明显，我没有给他晒。好，来了，鞋子。哎，他在这里，在你正前方。很好，孟哲这样就对了，我就不会打你。我这下会打超大力哦。好，哎，我回答好，你就知道我在哪。我不会打你啊，我会打鞋子啊。鞋子，你要告诉我孟哲在哪里。你们谁先出声，我就打另外你们讲的位置。快点，谁愿意先讲？请伸头，人符请攻击。好，来，一二。我真的什么都没讲啊！那你刚刚是不是？刚刚嗯从这里过来，嗯，这样子也是会变成中间有声音呢。他会从那边过来，一二。我的分析，你很聪明，很聪明，我分析是对。而且你刚刚不是说我嗯完之后你要打他吗？对啊，我不知道这个是你啊，往那个方向啊，我不知道啊。哇哇，四下了，人符继续来啊！为什么你感觉那个来啊已经有火气了？我已经知道，我已经知道，待会轮到我打要怎么玩。我会打小力一点，但我不知道那是你嘛。好嘞，赶快确定你们的位置。好，请伸头。我就在这里等，我就说他们一样，我一定会换选别人。我跟你讲，教授，你后面难超越是你自己问题，你自己不换位置，都是你，你超越不了，你要怪你自己。五分了耶，现在厉害了，你已经连续三次选择不移动，我打到你了。
看你要不要再移动。一开始会在这个位置，这是一个赌注。来，开始。请伸头。啊，这么快？可是我刚刚没听到声音呢。人捕，请攻击。刚听起来好像有打到，打到桌子，打到桌子，对，哇，那最少五分，哇，厉害，五分高哎，没了，有机会了，有机会了，谁压人符的？哇，是花花压茄子，对他只有他一个，戴眼罩，戴眼罩，捕梦请移动。哎，你都不动啊，人符。没什么声音呢，这个在这边其实也是顶不住。我要打五下才能赢呢。加油！你戴上了没？早就戴上了。我要开始动了。你觉得我会跟刚刚你一样都不动，在中间的这个位置吗？我希望你不要动。好，我相信你，我就不动。够信任彼此，你还有扣打可以玩，没关系。够，我觉得你信任，我绝对相信你，绝对。二十年，我们都超过二十年的情，一定的。我觉得就是这股情，就维系的。这男人说话做到，说话算到，对，来换你。说到做到，说话算到，说话算到，说话算到。真的会有点晕，夹杂哎，说话算到，算到算掉了，算到了。徐梦哲换你哦。好，我现在跟你讲，我会换到最左边的位置。你的最右边。请攻击。好了，开始分了。许梦哲刚刚胡乱我，他刚刚说他在这啊，还好我就知道他是个不诚实的人，还是我比较诚实。好，那我跟你讲，我这次我真的就在这里，我就在这里。那我再跟你讲，这次我就在这里，我们两个都不动，戴眼罩，戴眼罩，你们俩都不动啊。你可不可以换个位置啊？不是说话要说话算话吗？真男人，真男人，真男人。第二回合男人就是说话要算话，没有问题的。我这不是说话算话是一回事，但第二回合打他的是你，你打我这么大的力气，我不知道啊，你都在这个位置啊。他在这一分打下就平手了，都戴好了。我感觉我的左边是没有人了，因为我没有人走得过我左边的感觉。我刚刚已经尽量五分，我平手，平手，平手。他再拿一分他就赢了，哇，好厉害哦！哎，所以你这下等于有中就结束了，有中就结束了，你就赢了，加油，加油。究竟这次鞋子能否敲到头，跟压住的花花两人独赢，还是最终会跟人府平记录呢？迈向幸福的微笑，每一秒。五分，我平手，平手，平手。他再拿一分，他就赢了。哇，好厉害哦！哎，所以你这下等于有中就结束了，有中就结束了，你就赢了。来了，加油！
可以吃东西。上菜啊！恭喜我们两位。哎，但为什么每个人菜都上来了？对啊。哎，那个可以吃的拿餐具喽。可以吃。那我们其他人的是谁？其他人的用手刷。用文的吗？用手刷可以。200饥饿操就可以吃。哦，200啊！哎，钱多的可以考虑啊！哎，这一大份呢？没有。乌贼什么的，哎，我觉得你们那个鲑鱼的跟这个鸡肉的可以考虑。我觉得你的可以，你买吗？我不买，我不买，不买啊，不买。我的可以吃，那我让我闻一下。哇，很香哎，很香哎。阿庞买了啦，买了啦。是了。伟忠想要买。伟忠妹妹吧，我饿了。OK。这里是饥饿游戏。对，我觉得你的这个值得买。没吃就有你买了，你买了，我买了。哎，他这个鸡腿很棒哎，看起来鸡腿排哎，对啊，来凯蒂要不要买？我要省一点钱。因为出现餐点的机会不是每次都有，对吧？我钱太少了。你现在是多少呀？400啊。我400真的有点。伟忠400都买了。不要了。哎，我们如果全部大买，大家一起买，是不是全部都就大家统一都少200？这样够得吃啊，这样就没有选出那么大了。对啊，就是可是来不及，你们不用怕我，那你就没办法啦。对啊，我来不及啊，凯蒂也来不及啊。这我有吃到，那个白要干嘛？没关系，我们忍一下。哎，你那个鲑鱼很好吃哎，那个鲑鱼好大块哦。对啊。哎，等一下，我刚刚游戏玩，我现在发现我右转有点不舒服。右转，我是认真的，我右转看你们那里有点不舒服，我要带肩膀带一点肩膀哎。而且你的脸好红，你是上次脸？对啊，奇怪了。脸好红。你是打多大力？我没有啊。鲑鱼好好吃哦。没有。我要吃我们的。阿曼达。我觉得鸡腿可以买，鸡腿。阿曼达，你现在有多少钱？鸡腿蛮划算的，有100，你买了，100可以买，我200。阿曼达要不要买？我先不要。啊，你们点鸡腿的，对你们这个都很赞呢。因为我觉得等一下应该还是会。博寒圈，他一定买的，他忍不住啦。你要买吗？你要买吗？唐哥要买。我先看你，阿庞，不然他买你就买。那你要买吗？你有多少钱？我跟你讲，他1100。下一关一定没什么吃的。你一个，他1100。做生意的人来说，这交易不得做。为什么？因为当对方呢赚了400，而你却因为贪婪亏了200，你们之间的差距其实是600。你把这事弄好严重，我只是想吃，现在被你讲成贪婪了。那我本来200要出去，那我不就是不想当一个贪婪的人？因为你讲的我就是很烂的一个人，所以危言呢，危言耸听就是这样出来的嘛。那我不吃了。我也不吃了，我不要当一个贪婪的人。我可以爱吃，但我不能贪婪。你会成功。那我不要。好，那我们都不要吃了。都不要。还你，都还你。没有，所以这个就蛮明显，就是照仁甫刚才的说法，伟忠，你就是贪婪。然后呢，你们这一排过去，花花这一排过去，贪财。贪吃。我们是贪财。贪财，这贪财的。贪吃。好，所以恭喜鞋子跟花花获得400块。花花最有钱啊。哇，你看，所以你看，这个有一个在市区篮球场有可以有棚的地方，就不怕下雨，也不怕晒太阳。对，就因为下雨天啊，今天就来到这个篮球场。来到篮球场，我们要怎么赚钱？待会会分2队，5对5，然后每次派2位队员相互运球，穿越呼啦圈的方式前进。然后抵达指定位置后，一位队员投篮，然后率先投进10球的队伍获胜。哦，获胜队伍的5个人嘛，可以得饥饿操400元。哦，400，哇，很多哇，这关对，哇，总共发出了2000呢。一个人，哇，那没投进的话就大喽。万一没投进要去捡球，也是运球，也是要呼啦圈运球，再回来。
在一个地方投哦。所以我第一次决定要在哪里投之后，我后面都要同一个地方了。对对对，了解，懂。所以我也可以在篮下，是这个意思吗？对，那你就会，那篮下是最安全啊。对啊，那就是你运最久啊，比较久啊。对啊，你就运比较久啊，还是看准分两队嘛。怎么分？男女队已经站得很明显了。哎呦，就这样了，就这样，就这样。哎呦，真的分开来耶？没有啦，来上道具，各选一张，各选一张。好，抽了先不看。OK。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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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来，伟忠，请开牌。五色相同一对，但是你这个前进方式用呼啦圈嘛？你的右手运球要带水管。啊？还有什么？什么啦？打石膏啦？这样子哦。还有伤害的。而且它是什么？左手。运球那一手带水管。对啊，因为你要投球啊，投球的还是要用右手啊，所以你如果连投球都带起来，但可是其实很惊哎，如果你觉得，比如说我是这样投，你单手啊，没有辅助手啦。哦 ，OK， 那我觉得后面都有套，可以让没有东西的人投啊。啊，好来，唐庸之，不要那一组。哎，哦，正常，正常，正常的。你也正常，那我也要正常，也算正常哦。哇哇，脚底按摩。我刚才以为是什么 PS5 还是什么之类的，这是怎么走路呢？好，来换我了，一二三。哦，正常。哦 ，yes。哦，正常。这么多正常。这我一定会送啊，一二三。哇，水管。二障碍。哇 ，OK， 我是拖鞋。哦，所以是那个底色同样的，对对对。好，那蓝色的，蓝色的过来，蓝色的过来。哎呦，我们不错啊。那我们怎么分配棒次？要自己分配。就是一样，一二三四五，五一二三四五一，二三四五。这个的棒次运用是蛮重要的，没错，因为有一些有很难执行投篮的，然后有男女也有差一点点差异啦，是哦，所以大家加油啦。好的，好，石高手一定要运球，来准备喽，石球抢先赛，丁少英，丁少英 ，Go， 加油，石高手加油，慢慢的，慢慢的 ，Go， 加油。好，很好，快到了，不要急。啊，回来，回来，捡回来，啊，回来。有，再近一点。哎，可以，可以。那我们要从这里运回去，对。好，可以。哎，你们这么快啊？好，拿着，走走走走走走，换换走，哎，走，你们这么快啊？啊，换我换。爸，东西东西。一，我跟米可班。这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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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，来来来。啊？好好好，来。来来来来来。好接。好。还行啊，还行还行。可以可以，没问题的。换你跟花花。好，你哪一边？好，有运球啊！梦泽快，梦泽快！对对对！好，到了到了！好，再捡哦，很好很好。好，捡回来。哎，我们直接，我们直接往这走。那你要推大力一点。你就习惯。好。有啊，他有运球啊。梦泽快。有啊，他这手就撇成这样，你要求那么多。哦。脚要移动啊。脚要移动，脚移动。OK， 好，过来，走走。
哇，他们好痛，圈圈根本不怕痛哎，很痛好不好？哇，他们好痛，圈圈根本不怕痛哎，很痛好不好？呜呼呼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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给你给你给你！哇塞哇塞！来换我们两个。好了，下一组下一组，下一组快换你们，快告告告告！所以等一下你们谁？他们超前一球喽！他们超前一球喽！可以。回来。哦，进了，好快哦！加油，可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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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这样，不急，不急，可以，加油，可以，可以，可以，其实给的要稳一点，给的位置球不要乱跑，对对对，够了，够了，我都可以，好了，回来，回来，回来，可以，可以，可以，加油，前进，要前进哦，要前进。OK， 好，走，好，拿，开始走。到了，有有。开开走。可以可以 ，OK。是我们两个吗？好，来来来来，走走走。又回来又回来了又回来了。好痛，好痛哦。好难走路。脚移动大一点就好了。可以啊。OK。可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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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没事。球掉到谁那里，谁就直接投。刚好到那边。他们技能还蛮快的。可以啊，来，要走。有了。来。再一次，好，给我。好，来。来来来来来，我来我来。可以啊。可以可以可以，冲了，可以啊，冲了冲了，我不管拖鞋了，真的，可以可以接，你右手啊，好来来来，你要哪一只手 ？OK， 冲了 ，OK， 啊啊啊啊，可以可以，啊，走，好嘞。不是，你要在，你要在里头，你在里头了。OK， 好，可以，走。好痛！啊！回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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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要回来，要回来这里哈，回来，走。到了，到了，到了，到了。好。啊，好轻哦。有了，有了。好，走了。双手，双手，双手啊！你双手。你出手啊！哎！好好好，稳住，稳住！可以可以可以。好，又回来。好。哦！哈哈哈哈哈！好，我回来，回来，回来，回来。他们很棒。哦！完蛋了。哦！哦！哦！我们浪费太多时间。现在要请你们进行。哦哟！计时开始，三、二、一，出发！往我这边。哦，不要不要不要！发生什么事？啊！为什么会关起来？没事没事，对，我只是来看看你好不好。你为什么已经有 GoPro 了？对对对。他为什么已经有 GoPro？满脸问号的我，就留在这个房间。迈向幸福的微笑，每一秒。我的右手。好，他们很棒耶！他们很棒。
浪费太多时间。他们两个，这个有点……哎，默契了。最后两个是吧？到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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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到了。有了，回来，回来，回来！好准哦。Nice。好，没有没有，慢慢来，可以可以可以。走，走，加油 ！Yes， 走走走走走，可以的，结束。走走，可以了。死了吗？走走走走，来，可以了，结束。死了吗？哇，强，我们还差三球。哇！哇！赞赞赞赞赞赞！哇，还差蛮多。我们是运动员，我们是运动员。Yes， 你们有常常没投进吗？有，哎，有，哎，蛮长的。哇，那我几乎都一球进，最多两球就进了耶。很强哎，我几乎都一球进哎。你们速度运得蛮快的。而且我们这边都没有在喘，可是我看阿鹏，你转得好舒服。他刚才有趴在地板上吗？其实郑伟忠蛮好的，他其实他的手，他很聪明，他没有用力，他等一下掉下来的时候，我们就放低，他只要投一下就好了。对，他是投，他这样拨一下，拨一下就过了，我们就放很低。我觉得你们。那个默契抓得很好，哇！手受伤，你要手受伤，你还是可以吃饭。我们待会吃东西，你就他们十球的时候，我们几球啊？差四球。他们接下来一个人再拿个400。耶！哎，那这关还有东西买可以吃吗？我去，一二三，那这关好快哦！谢谢，辛苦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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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打赏打赏，哎呀呀，辛苦了。这是你们该有的酬劳，谢谢谢谢，辛苦了辛苦了。哇，他们三个女生竟然还赢，哦，他们这个四张的真的差好多。对啊，但是原则上我们还是不太清楚这个钞票的用途，只知道目前可以买东西。对，假设好了，200或300可以买一个优势。人府可能在某一个关，或是每一关都能买优势。对啊，对，我觉得他明天就会开始一直买东西了，对，他就一直把我们的钱弄掉，因为今天其实只有一关要。叫我们吃东西，对啊，明天可能从早餐开始，他会叫我们买东西买早餐了，不知道为什么要帮他们想那个，或者每到最尊重，还是今天要买晚餐，不知道，哎哎，我们收工了，今天算收工了吧？哎，今天的行程收工了，所以待会是有东西吃哈，下班就下班了，可以吗？哈，不要，明天我怕你们要叫我们晚餐都要自己买，那就太过分了。你好主意，来啦，啊。回饭店了，这个真的是有落差，哇，这个差多了，明天要加油，明天再加油，加油加油，恭喜橘队，那明天见。怎样？干嘛？干嘛？是收工了吗？没有，休息了。还没。现在要进行下一集的分队啊。下一集。下一集上就下一集。哦，那怎么样？好，五位主持人已经在房间里面了。对。然后房门都有贴饥饿游戏，现在要请你们进行抢人大作战。哦哟，我在抢。配对成功就可以吃露营地准备的火烤两次。配对成功了。对对。你说。提醒一下，财富带来胜利嘛，所以配对成功之后，明天你们就是生命共同体，财富是合在一起的，所以这是很重要。哇，那要找有钱人，有钱人要找金主啊。那有钱人是谁？鞋子是600，600，人福是1000，哦，孟哲700，哦，花花800，还有君君1200，君君1200，哇，哎，我想问火烤两次是？你的重点跟大家不一样，我这个好特别啊！重点是钱啊！我好像是配对成功才有，都有，对对对，那一定会配对，一定会配对，一定都有，对啊，都有啊！先配先吃，有东西吃啊！那重点就放在我烤两次啊！他不在乎明天的事，那我们要怎么来看？所以出发顺序等下猜拳，来隔5秒出发，5秒，哎，5秒决胜负嘞，好紧张哦，50、15、20，哇，最后一个就差25秒嘞，最后一个就在那边举手，好来来来，要剪刀石头布，哦，你好强哦，好紧
Amanda， 好险！然后我们接下来再去看嘛。剪刀石头布，布，布，有。他们两个，你们两个在猜，你们俩在猜，我们剪刀石头布，布，第三个。剪刀石头布，剪刀石头布，剪刀布。很难讲啊！我从今天一开始。很难讲啊！可以开始了。好了好了，来，师傅，来准备。好了，计时开始，五、四、三、二、一，出发。往往这边。啊，五、四、三、二、一，出发。我只能这里了啦。好难哦。不要不要不要！发生什么事？应该好啊，应该是要来挑战还是什么的？哎，开门开门开门 ！Hello， 敲啊，没你事没事。哎，我想要关起来。怎么了？没有没事，我只是来看看你好不好。你为什么已经有 GoPro 了？对对对。他为什么已经有 GoPro？ 五、你还没。四、三、二、一，出发。啊五、四，人跑到那边。三、这里啊。二、一，出发。没有啊，哪里有房子啊？拜托拜托，是好的。女生的声音。哎，可以。可以记住他了，因为我跟你讲，因为他现在就是要分队，然后明天就是我们变成生命共同体，我们俩那个钱是一起的。但是我是里面900，然后你是1200，所以我算是高的哦。所以我们两个有机会一组。哎，我们两个同生日是同一天。对呀，啊，我们两个同生日。确定了吗？确定。那你们可以享用火烤两。然后我们现在可以吃那个火烤两丝。小心，哎，小心，小心哦，你小心，小心。为什么你也有 GoPro？ 老子，等一下。为什么大家都叫我等一下？那我就继续等喽。饥饿游戏。饥饿游戏。南富哥。怎么了？我在录吗？我明天要跟你一组了。可以吗？你也不能拒绝，不好意思。我就一定要就对了。对。好啊，怎样？耶！现在什么状况？对，没有什么状况，因为我们现在就是五个人猜拳，然后轮流来找主持人。啊，对，然后找到的就可以配对成功，然后配对成功呢，明天我们两个就会一起参加游戏。嗯，重点是我们的钱要合在一起哦。那现在多少？600。可以啊，算可以了啦，最多圈圈1200嘛，对，然后还有800嘛，800是花花嘛，对，我记得你600，你不是算我1500啊，对啊，所以我们加在一起我们有2100，对，应该是很够的。我被选走了，完蛋了，你被选走，哦，那还好被选走，我被你选到我不就亏了吗？我被他选到我就亏了，而且你选到了，对不对？对对对，哦，你不能拒绝，哎，对，不能拒绝哦。只能接受。那我走，花花。Amanda， 你是第一个出发的吗？到啦。哎，我很怕看到你耶。那你可以不要找我啊。
不是，其实是不是要你来挑战？我没有要挑战，但我想有一个为难，就是说，其实我们两个现在是整组最没有人要的。然后呢？啊，现在凯蒂过去，我觉得我也只能学你。刚才我看到仁甫哥已经有人，但其实也看到孟哲，孟哲多你200。对啊，对，只多你200而已。嗯，因为我是穷的。那我们不能凑一起，你赶快去找遍，你定了人家就。可是因为我有想到，不行，我有想到这件事情。有一次，我们两个也是教师，但是角色互换的时候，然后没有人要选我，然后后来是你选择我，很感动。所以就是可以啊。我若选你的话，你不要觉得我会拖累你。我不会，我不会啊。但我们这样子决定契约打下去，就是代表我们现在是全部里面最穷一组。而且你知道吗？你是不能拒绝，就是，但我没有要拒绝啊。但是我很大，就是直接，因为他们说契约定还可以跟你，但我要跟你讲一次，但你也不能逛，因为我也是最。反正你就要跟我同一队就对了。不要，我们因为我们俩是最穷。OK 啊，很好啊。因为我跟你讲再现实一点的事情好不好？也没有其他人要来找我。我不相信我们不能翻盘。对啊，对不对？没有啦，他没有讲钞票多的赢啊，钞票多有优势。我就选你了。对啊，契约没问题，达成，达成一对，搞定，搞定 ，OK。是什么意思？我来找你了。哎，干嘛干嘛？我欢迎光临，是吗？快过来，我决定要跟你一组。什么？我们就是现在要发生什么事？选队友。嗯，明天的队友。明天的队友。嗯。然后我们如果我们一组，我们的钱就是一起的。我 OK 啊，但我现在满脸问号，所以呢，就是这样，所以我们是一组的。那你怎么没有选男生？因为我找不到他们在哪，然后刚刚他们已经被选完了。哦，男生已经被选走了。对，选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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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而且我刚刚好衰的，第一个叫的是鞋子哥，他太穷了，我不要。太穷了吗？他选走，我800，那我900。哦，那你还有钱人呢、啊，所以我才会。我才冲回来找你。哦哦，那为什么凯莉刚又跑掉？因为他是最少的啊，他要去找有钱人。啊！悄悄门，啊！开门了，救救我！你快开门！你是谁？啊！司马开门。怎么了？孟德哥，你明天啊，我强烈要求你要跟我同一组，你被我选到了。好啊，那这样我也不能拒绝的意思啊。你不能拒绝。好，那为什么每一个人跑过来敲门，然后敲的好像发生命案一样？对，那就是已经有别人跑来敲我们。啊，他拒绝你是不是？不是，我门打开就像我说，你先休息一下。哦，没关系，他不要你，我要你。所以那我们现在是就分好队，明天。啊，对，我们明天一整天开始，然后我的钱就是你的钱，你的钱就是我的钱，我只有400。你多少钱？嘿嘿，两个最穷穷鬼凑一对。究竟之后会发生什么更囧的状况呢？刚刚已经有别人跑来敲我们啊，他拒绝你是不是？不是，我门打开就像我说，你先休息一下。哦，没关系，他不要你，我要你。所以那我们现在是就分好队，明天。对，我们明天一整天开始，然后我的钱就是你的钱，你的钱就是我的钱，我只有400。你多少钱？你是700而已。你确定我不能反悔？你不行反悔，我只能备选。你只能备选。我记得你也、okay. 你也是才第四名而已，对不对？你是700。你好意思讲我？你也才，你也才，你好意思讲？我有对了，我700了。你700，我知道，因为你是最强王者。好好好，所以我们明天是一起就对了。耶、yeah. ！OK， 好，所以我们这样。对，明白。哦，可以吃东西了。可以的。我刚刚过来的时候，我就看这桌菜放在这个地方，然后想说什么都可以吃。对，然后他们叫我们待在房间里，不能够出来。我觉得看这个好痛苦哦。你是最先餐第几个餐椅的？我第二个出发。哦，那不错、啊。然后艾曼达往另外一边跑，然后我跑。你们是可以选择谁，还是说就是打开来是谁的？没有，打开来是谁，然后可以评估一下，因为我们有先分析说看谁的那个钱比较多。哦，所以你就是要先锁定你，或者是这样。哦，哎，所以如果你先翻，你如果开门是鞋子，你可以说啊、哦，我不要你啊。对对对，我刚刚就是开孟哲哥，然后说孟哲哥，哦，没事，他就一头雾水，好伤哦。哎、好，来，谢了。哦，肚子饿了，累了一整天了，赶快吃。他们有哎，哦，已经有烤鸡了耶，已经有烤鸡了。
哇，哎，不是我觉得这个地方啊，这个露营区他们用的东西都很好，因为像这个 barbecue 的炉子，反正它就是一个很好的牌子啊，我也不方便打广告，但是它就是很好的东西。然后房间啊的卫浴啊坐浴，然后还有那种智能便座，就是很舒服的一个地方。我们还没有进去过。哦，你们还没进去啊？对，我们刚刚就是才告知有这个位。哦，所以你们不是在房间里面找到 GoPro？ 害我刚刚曾伟忠一来敲我们，然后他就跑掉之后。你知道他选了谁吗？他选谁？他抛弃了谁？所以他选钱多的嘛，对，他就是贪婪，他这个人就是贪婪贪心，就是够贪。好，没关系，我们先吃饭，明天的事明天再说，我们先吃饭。哇，太好了吧，赞呢！哎，你刚好先去看那个房间还没？哦，我跟你讲，房间里面超大，只是先让你们进去而已，他们都还没。里面很舒服哎，而且里面有浴缸。可以泡澡，然后它很好，是它那个浴缸旁边有个小窗户，就很小很小，可是可以这样子，然后会被发现吗？可以？不会。我那螃蟹要放吗？看你们啊，你们想怎么吃就怎么吃。这个好了，这个好了。早安，早安，一年二月二零，第二天了哦。先来介绍一下这个地方，十五号，这个地方叫做蓬去风秀。哦，这个名字秀不是啦，风秀，你不要是想要把自己装高级好不好？现在什么都要变成法文，上面就这样子写的。它是碰气，对，这没有，这是没错。松鼠，你干嘛讲人家要讲的东西啊？你把人家字卡讲掉了。然后呢，取名为松鼠的台语发音叫做“蹦”。我不知道，我没有看过你的手卡，我不知道你手卡上面是写什么。所以那人家上面真的是写“蹦秋”嘛，没有错的。哦，蹦秋。对，这个是天成饭店集团呢旗下一个全新的露营品牌。哦。所以呢，我们昨天晚上住的也是现在时下最流行的这个豪华露营车。哎，它露营车就是那种美式铝合金的露营车，对。然后里面可以睡四个人，重点是我们昨天吃超好哎。对。我原本以为只有晚餐，没有想到这里，他说。提供一博四十哦，哎呦，可以吃四个，包括晚餐，是，是这么多啊，是超多，是他们的正确行程是一博四十，然后他们这里有提供什么星空电影院啊，是高尔夫球体验啊，户外游戏区啊，可以让你在这边玩到超多，你基本上就是一家人来，什么都可以玩得到，也就是因为这旁边有这个高尔夫球场，所以他们有主打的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精神主题，叫做乐高球游蓬去。哦，乐高球，就是打高尔夫球，乐高球，乐高球，而且它的那个高尔夫球有那个迷你的高尔夫球，可以让大家可以体验那种比较推杆的那种乐趣，全家大小都蛮适合来的。啊，因为他们这边是露营车嘛，就它有一个很特别，叫做松鼠露智能管家。哦，就是你需要什么任何服务的话，他们有提供这样子的服务。哦，对啊，因为我个人昨天是没有遇到松鼠的，所以我只知道有这项服务。所以晚上我来可以肚子在想吃个泡面，然后敲门之后就一只松鼠。不是，应该是这样，你就出来外面，有看到松鼠，你就跟松鼠说话。这么智能啊！它智能管家应该就是你房间所有东西可以对，有一个松鼠这样可以帮你，你可以扫一个 QR code， 然后你就可以有相关的一些服务。对，很厉害。吃的也吃超好，提供了真的太对。宵夜的话是庞哥刚刚讲的，有管家呢专门为你现煮泡面。哦。是早餐，因为它早餐是北中南的台式特色饮食，但是是buffet，就是有十几款可以让你自己选。哎呦，而且还有很厉害的一个碰气酒吧，碰气酒吧，对，碰气酒吧，哇，那酒吧晚上还有调酒可以喝，然后它里面还有那个什么空气的那个曲棍球啊，然后有撞球桌啊，飞巴巴，就里面的除了喝酒之外，还有很多的小游戏可以玩。对，但我们刚刚讲到很多，其实都是在这个露营车的部分。它其实除了露营车的住宿之外呢，其实还有饭店，像我们现在在的这个是月华大酒店的门口。对，但它这个其实是在桃园高尔夫球场的里面的中心，然后呢，它旁边呢有。
有三区哦，有27洞的国际标准的高尔夫球球道，等于是说你来，因为我们打一次可能18洞嘛，可以有不一样的组合来做挑战。然后呢，还有76间的豪华套房，然后有中西餐的服务，然后另外还有一个很棒的是说，它有6米挑高的没有柱子的这宴会区的宴会厅。对，然后还有这个会议室啊、休闲区啊，然后户外的泳池、戏水区等等的，就是打造一个可以休闲、可以商务，然后呢又有高尔夫球可以打的一个地方。哦，来这就不出去了啦。对啊，待个2-3天以上都没有什么问题。应有尽有。那我觉得今天呢，我们大家呢是第二天的行程。对，今天呢大家重新分配了一下。对，好，那我们今天要玩什么呢？有钱真好的下集。欢迎来到园游会，园区内啊各共有数个游戏区，赚取更多的饥饿槽，可以购买餐点来吃。哎呦，或者是买高尔夫球杆跟球，只要飞进去球，就可以依序回答问题。率先收集四张牌的前两队是冠军。有但我们要先去赚钱。钱多了，我们一定想说，我们就不要去玩了。对，我们就直接去拿高尔夫，直接去拼了。那干嘛要？对啊，就直接拼啊。那我们就去拼就好了。实际的问题就是长度会有问题。对嘛？你跟我们说，我们会想办法让节目该要有的。我们可以对啊，干嘛？就是要有吃有玩呐。对了，对了，对了。